不用内疚，你已经做得很好了。哎，你说日本人要这么多星月砂，他到底想干什么呀？他们想把星月砂用在中国人身上。那用在中国人身上会怎么样？星月砂可以麻痹中国人的意志，也可以削弱军队的战斗力，甚至让我们自相残杀，从而达到他们不战而胜的目的。父爷说的没错，所以，我坚决不能让鸠山得逞。我花了很长的时间，终于找到一处峭壁，往上爬就是通向地下河的洞穴，也就是曾经关押我的地方。我发现了一处日本人没有探索过的水潭，水面上竟然出现了招魂幡。这水一定是活水，而且跟日本人带我去过的地下河相同。但是401的身体已经无法支撑他们离开，我只好暂时把他们藏起来，自己出去搬救兵，再回来救他们，再伺机反杀日本人。这是用幻石草做成的丸子，可以让人心跳放缓，就像冬眠一样。哪怕不吃不喝，也能撑个半个月的时间。无言，告诉佛爷，要杀光日本人，不能让他们得逞。我们不重要，阻止鸠山才是最重要的事。无言，拜托了。放心吧，我会把话带给张岐山的。赶紧把药吃了，来，来，大伙分了。来，这给你。无言。经理，于是我将所有经历写下来，带在了身上。另外，我也做了备份，藏在阁室楼中，以防万一。等我再回来的时候，帮助我想起这一切。为了顺利逃出去，不再被日本人抓住，我利用洞穴里的东西做了一个局。出路是找到了，可在那段地下河出口，前有日本兵驻守，后有一只巨大的宅娘娘窝在河道里。我要出去，九死一生，我得想个万全的法子。我用玉和幻石草做了一个肉丸，随后潜水离开。莫问恩错。你今天心情不错啊，唱起了湘西小曲。既然大难不死，必定要放声高歌呀！
哎，父爷，不瞒您说啊，我本以为这次是死定了呀。我出门前算了一卦，算出了绝户卦。那你还是去死吧，啊，否则你奇门八算的招牌要砸了。砸不了，砸不了，因为啊，命设穷奇呀。这祖上说了，只要遇到身上没有穷奇之人，奇门八算本就是算不准的。所以舍身到这里，你到底查到了什么线索？还不说？哎，父爷，我不是这个意思，我是想说，好，我说，我看到庙里的法草啊，都是湘西的样式。法草在湘西多用在洞穴祭祀，只有在洞里得到的人，才会将法草带出传法。看来葛氏老祖不仅在长沙有葛氏楼，起码在湘西还有个洞啊。果然是湘西。对了，父爷，我想知道的是，你们是怎么找到我的呀？这一路上，我连半个记号都没有留下来啊。老七找人报了信。佛爷，借一步说话。是姐姐让我来的。姐姐说七八爷的时间不多了，有个地方你必须马上去。哦，原来是老七心软，让小妹去报的信啊。说明你平日的人缘还不错。要是其他人，他未必会动恻隐之心。可是佛爷，这霍家平日里跟墙头草一般，近几年又跟丁千岁走这么近，这明显就是等着看九门还是丁千岁，最后谁获得胜利。老七此次帮我，怕是对霍家不好交代吧？霍家虽然跟丁千岁合作，但老七的立场还在九门，他帮你是大义。今天的天气不错啊。是啊，天气不错。继续唱。啊，佛爷，我就会这两句。好，我接着唱。哎，是要渡头抚冰手。为什么？是你让他把齐铁嘴的去向告知的张启山，他是因你而受罚的，你不知道吗？你想做的都已经做成了，现在这般情况，不正是你想看到的吗？小妹她不知情，都是我吩咐她去做的，先把她放下来。都这个时候了，你还是关心一下你自己吧。九门不能相残，我只是做好分内之事罢了。愚蠢！我们挑你当家主，是看中了你机灵懂事儿。你不会真以为自己做得了霍家的主吧？年年，我曾经跟你说过，只要你肯听丁千岁的话，你关心的所有人都能鸡犬升天。可你非要一意孤行啊！如今这局面，是你咎由自取，你知道吗？丁千岁已经死了，丁千岁的债务已经结清了，他现在的死活与我霍家何干？你怎么就看不透呢？人如其子，各有其命。丁千岁能走到今天的位置，是因为他身后的人看中了他，需要他来对抗九门。现在他不在了，他背后的人看中了我们霍家，只要我们霍家听命，那整个九门之首也唾手可得呀。丁千岁的背后是日本人，你们难道打算和日本人合作吗？我明白了，你们是不是已经和日本人合作上了？你们难道不知道日本人的野心是要吞掉我们整个国家吗？那又与我们霍家何干？不管是日本人还是九门，谁能保住我霍家的基业，
谁才是我们霍家的朋友。霍家的根基不能跑，否则我们这般女子的下场将会惨不忍睹。你不会连这点都看不明白吧？来人！这是你的认罪书，你签了它，准备受罚吧。无论如何，霍家绝不能同日。掩耳盗铃。早在我们霍家选择帮丁千岁那一天起，整个霍家就已经没有退路了。签了吧，当家，请吧。我看你们谁敢！敬酒不吃吃罚酒。打！小妹，小妹！这怎么可能啊！鸠山要真是有这样的本事，为什么不把我们都杀了呢？若真能隔空杀人，第一个杀的应该是我，却偏偏杀了丁千岁。这些事情玄之又玄，但他们却说这不是法术。丁千岁说鸠山美智去过湘西。佛爷，三爷那边传来消息，地下河的水脉就是沿着这条道走的，也是通到湘西。到湘西后，分支太多，不好判断了。阁氏楼的发现足以让他为日本立下大功，还不满足？佛爷，湘西难道藏着更大的秘密？八爷啊，这就是丁千岁说的鸠山能够使用法术背后的秘密。你见过这东西吗？见你个头啊！画的这么难看，佛爷，这什么乱七八糟的东西嘛？这是金色的罐子，使用的时候会转动。我们得赶紧出发，罐子的来历只能交给九爷去处理了。可湘西范围那么大，我们怎么能够找到他们？鸠山美智去湘西，有可能去找阁氏老祖得道的洞府。佛爷，如果能得到82寨的支持的话，那就一定能找到当年见过阁氏老祖的人，以及确定洞的大概位置。马上整队出发，前往湘西。湘西有我们的布防部队，让他们联系82寨，说明我们的来意。明白。可军政部问起我们的行程该如何回复？我们这一走，长沙就完全被霍文海给控制了。传我命令，张启山前往82寨借兵，拱卫长沙，应对后续战事。绝密行动，不予上报。是。鸠山美智在日本科学界的地位不低，他设计这么周密的计划，为的就是把老五带离长沙。看来老五是日本人重要计划的关键一环。像五爷这样的流氓，我实在想不明白，他对日本人到底有什么价值啊？救老五，去不去？去！这次我必须得去。老七对我有恩呐。
出てこい。吴藏，进展不妨再快一点。张启山肯定在拼命救你，不过他要找到这里，恐怕有一定难度的。你该不会对他还有期望吧？听说你和他不和这件事情，看来也是谣传了。可以。猜到了吧？你要是再不拿出点真本事来，这2名士兵就会成为他的食物。我本以为你们这些读过书的日本鬼子会耍什么新花样，没想到还是这套下三滥的把戏。对，就是这套把戏，在你们中国屡试不爽。他张启山如果每个人都救，老百姓也不至于走到今天。多久？7天。 5天。训练需要时间，只给你5天。5天就5天，把他们放出来！现在把他们放出来！5天之后，我要见到成果。等一下，那我得使出我的绝活。里面那些破烂根本不中用。那你要什么？训狗的门道，说破天就一句话，得让他们认清他的食，即便是狼，闻到自己喜欢的食物。 尾巴都得摇上3摇，所以得先搞清楚这畜生到底喜欢吃什么，哪种食物？我哪知道？所以得去你们逮他的地方找一找，那里或许会有很多线索，比如头发、脚印，甚至吃剩的骨头，都能了解他的习性。要驯兽，得从这畜生的根儿着手。 哦，吴藏想出去，你还怕我跑了不成？自来得给。嘿，还要什么？我要做哨子，给我纸和笔。卡里诺尤托里尼。看见了吗？那下面有个地方。 我们非常想进入，可是用尽了方法都无法成功。不过，有一种动物，它可以进入。这种动物非常的难抓，我们费尽心机，终于抓到了一只。这种动物很聪明，有一定智商，甚至可以被驯服。是什么动物？你很快就知道了。 401，
你只要能把这事做好，我就会把阁氏楼的科学原理告诉你。我掌握的秘密和要去的地方，比阁氏楼厉害得多。你知道吗？为了抓住他，我们牺牲了100多名大日本的头鸟。那个时候我们的照明设备不够，在黑暗里无法发现他，只能在摸索中进行抓捕。你有什么需要的，找田中君，他会立刻替你补齐装备。但如果你训不好，那就请不要再出来了。只要我驯服好了他，你就会放我离开吗？我们日本人是讲信义的，堂堂大日本帝国不会害怕你这个区区老狗。只要你能训好他，我就会放你离开。好，我会驯服好他的。期待您的成果。啊，对了，请务必记住，晚上睡觉的时候，千万不要离他太近。佛爷，丁千岁的底细，小静都查清楚了。这人确实不简单，他已经改了国籍，从法律上来讲，他现在已经是美国人。详细说说。丁千岁，原名丁世昌，长沙人。他8岁时就净身入宫，在御膳房当差。光绪年间，宫中有个比利时传教士，名叫约瑟夫·范德堡，他是专给慈禧太后进献西洋点心的。丁千岁想方设法巴结上这个人，靠着这层关系得了出宫采办的差事。13岁时，丁千岁跟着约瑟夫传教士到了上海，他先是投靠了比利时人，在法租界的教会，
随后不久又搭上了美南长老会，混进了广慈医院当差。同年受洗，取教名塞缪尔丁，正式开始修读神学。然后他靠着教友特案申请了特别登记，在16岁时正式加入美国籍。他靠着这个身份再回宫，反倒更吃得开，所有人都要敬他3分。一个宫里的太监，摇身一变，变成了个美国人，绝对不是常人能办到的。后来清朝倒台，他立刻卷走宫里的银子，投靠美国人。42岁时，在美国人的安排下，他到了长沙，表面上是办洋行做生意，可暗地里，他就是在帮美国人倒账洗钱。不过美国人也不信任他，重要生意从不经他手，丁千岁无法从中获利，无奈暗中又攀上了日本人。一面星挑起，一面膏药起，动它，恐怕会牵动2国领事馆。佛爷，还有一件事，他现在不在太和楼，我们一出阁侍楼，他就立刻搬到了百花慈心堂，之后就再也没露过脸。丁千岁肯定已经猜到我们查出他和日本人的关系，所以才躲起来了。现在若要动他，除非进领事馆抢人，这事一闹大，美国领事馆那边必定出头干涉，那么这件事情就会演变成外交事故。所以为什么我来找你？你来找我，怕不是我聪明，而是急着救吴老狗吧？你对吴老狗是否有所改观？你不妨先说说，现在你认为的吴老狗是什么样的，和之前有什么不一样？我想活下去，要有口热饭吃，要活得像个人啊！我再信你一次，你最好能抓住他。我信你还有1成的可能会保9门，我就赌你这1成。我帮你。有勇有谋，有赤子之心。虽然文化水平低了点，此番要动丁千岁，按照你以往的性格，绝对不会如此的冒进。你已经赞同我的想法了。五爷对9门很重要，确实很重要。所以，这事虽难，倒也不是不能做。首先，让他们觉得丁千岁已经是个废子，但这个废子还得有点利用价值。九爷，该怎么做？30年前，北平闹天花，死人堆在巷子口几天都没人收。如今虽然可以种牛痘预防，却未断绝。这种病一旦闹出来，谁都怕。教会绝不会再留人，一定会第一时间把他送去医院。据我所知，教会在长沙有自己的医院。没错，但不止一家。其中一家圣玛利亚医院归洋人管，另一个普济医院，名义上虽然也归属教会，但实则是地方官办。只要丁千岁被送去的是普济，人出了教会的地盘，就是咱们说了算了。要丁千岁真的得天花不容易，但是张启山那边动静如何呀？他已经派了好几拨人去府上探过，听说还查了您的户籍。知道我是美国人，
他吃了一惊吧。如今他再想动我，也无计可施了。真想看看那张沮丧的脸儿。纸上涂的是麝香草乌软膏，味道神似米浆，一旦贴身，药性便会慢慢渗透，3、5日后起泡红肿，症状乍看与天花无异。什么人都能进我身呀？啊！要是张启山的人，是不是我已经死了？睁大你的狗眼，臭奴才！是。第1天，接下来，佛爷只需安排人手在教堂附近放出风声，就说有人刚从天花疫区回来，不出几日，长沙就会人心惶惶。到时候丁千岁是否真的染病，一点都不重要。美国人肯定不会让他继续留在教堂里。没错，但现在只有一个问题：如何让他们签字，把丁千岁送到普提医院呢？这件事，我会帮你办妥。这是天花，这是天花，这个人得了天花，大家快跑啊！快跑，快跑，快跑，快走，快走，快走！我告诉你们，我可是美国人，谁得天花了？你害我！你是谁呀？带走。喂，放开我！张启山，你设立私狱，扣押美利坚公民，这是死人罪！放我出去！放我出去！你喊再大声也没用，不会有人知道你在这儿。鸠山美智到底跟你什么关系？他在阁石楼到底在干什么？为什么要抓吴老狗？他们现在在哪儿？说！张启山，你不用想着吓唬我，宫里多脏的手段我都见识过呀。我年纪大了，经不起折腾。一旦我死了，美国人不会放过你。哈哈哈哈哈哈！